哪里来？我从混沌中来。你来做什么？我很久之后会做出一个决定，我最爱的人也因我而死。那你是想来挽回了？不，我不能，因为这是我和他的宿命。世事万般，雪映天，星光断，浪客对月苍穹蓝，烽火燃尽尘寰，此生如梦似幻。李清月，你站住！真的，非去不可。你明知道此次出征凶多吉少。亢奋，这是我的命，国家便是信仰，因为我是东都之狼。苟利国家，不求富贵，我们坚定着信仰，不奢望什么，即便是爱了一个不该爱的人，即便是窥探到了我们的宿命，可又如何？注定会为了大唐而生，为大唐而亡。就如同我天策府中那轮宁静的血色残阳。年少峥嵘，几许侠骨柔肠，昙花一现。幻想更迭，浮屠不该刻度了执念。繁华中镜花月，若真若假亦难辨。千里路也长眠，不是沉沦几年。长风，你怎么在这里？战场不是你待的地方，给我回去。李清月，师父说我凡心悸动，不如归尘，想丢下我。此番我便与你在这沙场上同生共死，你奈我何？看之间人世沧海变。长风，如果我只是一个普通的清修之人。清月，假如我只是一个普通的闺阁小姐。昨夜星辰说月经风流过，长饮独剑落，月下多情愁。杯酒望春边凉薄，江湖缘何时相见，叹之间人世沧。其实从一开始我们就知道了彼此的宿命，总是妄想改变什么，但他是一匹孤独的狼，狼是不在乎别人眼光的，他坚定自己的信仰，最后我也只能陪他一起流浪。
陪。